大家下午好。那下午我们有一台 Toyota RAV4 进场要检查异音。那上一次我们也有检查过其他 RAV4 的问题。一般猜想应该在放向器的部分，但是我们还是为了确认，还是用异音听诊器确认一下。那跟着镜头来看一下原爸针对这台 RAV4 的异音听诊器要怎么安装。那跟着原爸的镜头来看一下。首先我们使用异音听诊器，那这边线组已经安装的差不多了，看一下。最主要着重于放向器的部分，还有三角台和帐头，以及动感避震器。那这边我们准备测试。好的，远爸再次启动机长模式。那我们准备把这台 RAV4 的异音抓出来。现在我们进行试车，看一下这些声音来自哪个地方。我们透过异音检测专用仪器，那这边有6条线组分别检测。那我们一条一条检测，那透过听筒来检测出它的声音来源。那我们马上来试车。我们先测试一下，因为这个声音时有时无，所以非常的难抓。那我们目前在斜坡上测试一下，测试第一段。这边有稍微声音。那第二段。第三段。这边有稍微一点。第四段。第5段。最后一段。好了，我们会在前半段、第二段这边，那我们陆续测试。好了，针对这台 RAV4 异音诊断，因为我们协同车主测试了很多趟，那检测其实有时候有声音，有时候没有声音，真的不好抓。但有一点怀疑是方向机那边的声音，但车主跟我们测试多次以后，那决定说等声音大一点后再抓。所以我们针对这次的诊断的步骤细节，我们也呈现给大家。那如果大家看了有什么不懂的地方，或是想要了解的地方，都欢迎底下留言，想了解让你快来告诉您。